当地人怎么去，是吧？每个地方都有人喜欢，也每个地方也有很多人不喜欢，是不是？喜欢的会可能会一直喜欢，不喜欢的话可能都也强忍不了，是不是？这个是煮粥的。你看我们这边也有粥煮的吧？是不是？要是你喜欢吃粥的话，也可以煮个粥，是不是？煮个粥也可以的。好，主播在这边可以煮饭、煮粉、煮粥，猪头在哪买的？还是量身定做的是吧？对的，都是量身定做的，量身定做的。如果说你想要的话，这种设备，那你都可以私信主播好吗？等主播下播之后，我们第一时间去回复你，好不好？第一时间回复你。如果说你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一个猪杂粉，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这是要加点底味的盐的加点底味要不然煮粥它不够底味。206的，206的，服务器拿来，好，这好。那个放我这里来，不要放在那里这因为能开吗？当然可以开，不好，对，不好看喜欢吃猪杂粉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哦。这也是我们猪杂海鲜粥给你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海鲜粥有多豪横，是不是？这个海鲜粥你看一下，猪杂的海鲜粥，是不是？料多不稠，是不是喜欢吃猪杂粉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哦，好吗？恁不瓜子过冰了哦，不娘个不？猪杂加海鲜是绝配的，我告诉你，那个汤肯定很鲜很嫩的，我告诉你，猪杂加海鲜一定是绝配因为绝配，你听主播说的，再加点骨髓给他好不好？骨髓煮汤煮粥是非常亮的，你看一下，我们这个点已经是慢慢开始上扬，是不是操作失误了好几次，怎么可能会操作失误呢？是不是米粉打包的，这些都是打包的。喜欢吃猪杂粉可以跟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你看看这个粥亮不亮？这是成品的猪杂粥。粥头我们一般不放青菜给他，你看看，是不是？喜欢吃猪杂粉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在直播间4000多个大哥，是不是？我是在北京做鱼吃的，只是想定做车可以。我们这个是4头的，双头的话不好定做，双头的话操作没有那么快。我们一般就是人多的时候，你看店里人多的时候，要同时开4个锅一起煮。截图怎么收费可以私信主播好吗？私信主播，如果说像你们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一个猪杂粉，你以后想到这个行业发展，你都可以私信主播前期我告诉你回去做，一定是相当耐吃的。不要猪肝粉肠，是不是给你看一下这边8米的一个猪杂粉每碗粉都会加点这种丝瓜给他，是不是？会加点这种丝瓜给他。老板明白。那每一碗粉都会加，每一份粉都会加。这里一共3份的是吗？对。这3份是阿妹的。喜欢吃猪杂粉可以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米粉、河粉。河粉，这份是素粉的干净卫生，必须点赞，感谢你的认可。如果是想在这个行业发展或者喜欢吃猪杂粉，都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哦。这里是我们广西就来播海鲜粥海鲜粥。阿妹的单是手写单在哪里了？我都没见有。好啦。你跪了呀，你跪你了。
吗？对。8号是吗？8号在这里。这2份是20，这2份是209的。还了，你能交2份？鸡呢？鸡呢？好，马上走。1份瘦肉，1份猪杂是吗？8号的。7号的是什么？2份猪杂，1份老友，1份老友，那把留留下了，一共3份是吗？喜欢吃猪杂粉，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哦。这是我们广西博白这边的阿海猪杂粉的直播间。哪天你到博白，可以到我们这边考察了解一下我们当地这个比较有特色的一个什么叫做猪杂粉。如果说你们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一个猪杂粉，你都可以到我们这边看一下，了解一下啊。学费多少？学费多少？可以私信主播好吗？私信主播好不好？等主播下播之后，我们会第一时间去回复你。我们是一些专业做猪杂粉的啊。如果说你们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一个什么猪杂粉啊，来您开一家是吧？有机会一定去，有机会一定去啊，有机会一定会去的。3份都是河粉的是吗？欢迎分享，我家比毛粗点的多了呢。我加冰了呢。好，别忘记了联系我。喜欢吃猪杂粉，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这是我们广西博白这边的阿海猪杂粉的直播间。哪天你到博白，可以到我们这边了解一下我们当地这个比较有特色的一个猪杂粉。那等一下拿那个猪心、猪粒这些给我，明白没有？人家切好出来的。100多米，有8米、10米、15米、10都有啊，线上学姐都可以私信主播，好吗？等主播下播之后，我们会第一时间就回复你。扫我那些家母的哈。如果说你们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一个猪杂粉，你都可以到我们这边考察一下，了解一下我们这个当地比较有特色的一个什么猪杂粉。我们这个粉都可以做早餐、中餐、晚餐、夜宵都可以做啊。而且的话，你可以吃粉、吃面、吃粥，它都可以的，不一定是要吃粉的。比如说你不喜欢吃粉，你可以煮个粥。刚才海哥这边也煮了一个什么海鲜粥了，是不是啊？或者你也喜欢吃吃那个什么饭的话，我们煮个猪杂汤也可以的。线上线下学都可以，你喜欢怎么学都可以。但是你要私信主播好吗？寄上去嚟前門，你唔可以揾我係人咧，就上街啊！8號單啊，8號單。過係話阿姐啊，小爽兒話嚇啊，唔係意思話我見到電風扇吹人嚟多咧。你話你有聊翻我方我想你兩關代表還都代表咁正喎。你話你有聊。
像这个是三鲜的，喜欢吃猪杂粉可以跟我们主播点关注点赞哦。这是我们广西博白这边的阿海猪杂粉的直播间。哪天你到博白可以到我们这边考察一下，我们这边比较有特色的一个什么叫做猪杂粉的。就是你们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猪杂粉，我告诉你，前期回去做，相当 nice 的，是不是啊？看这个牛肉是不是？你看亮不亮？都是五花腱的啊！我们下粉的时候一定要轻轻烫一下那个牛肉还有那个鱼肉就得了，不能烫太久，它会老的。烫太久都会比较老的，所以说我们下粉的时候就马上就要下肉的话轻轻烫一下就得了，不能烫太久，是不是？210呢？210。打電話飯廠見到靚的花毛嘞。210的，刚才端了1份素粉过去了啊，还差两份哈。这早上要不要看这个3件卫生？感谢你的认可，就是说想吃猪杂粉的话，有时间可以到我们这边看一下，了解一下。我这边是比较有特色的一个什么猪杂粉早餐，就是你们当地还没有这种形式的猪杂粉，你都可以到我们这边了解一下这个当地比较有特色的一个猪杂粉。红茶我哋小2件蛋噻，茶鹽火應該過來。兩個意思嘅邊的嘛，那蛋嘛從那裡收的樣子，反正太明白嘛。你望見那牛毛你得過來炒飯那個，你跟得多呀？可以加盟吗？不可以加盟，我们不做加盟。但凡现在要你们做加盟的店，你都不用去考虑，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大环境不好，是不是？我们要做那种什么轻投资的，不要去做那种重投资的。一定说小投资，一定要做小投资的生意。像主播这种投资个2、3个 W， 他就可以做老板的，千万不要去考虑做那些投资个几十个 W 那种。我告诉你，现在的大环境不好，是不是？如果说你们当地还没有我们这种形式的猪杂粉，你都可以过来看一下。了解一下我们这个当地比较有特色的一个什么叫做猪杂粉，是不是？如果说当地还没有的话，可以过来考察一下，了解一下我们当地这个比较好的、比较好吃的一个猪杂粉啊。当地还没有的话，都可以过来看一下，了解一下哦。这边是我们广西博白这边的阿海猪杂粉的直播间，哪天你到博白了，可以到我们这边了解一下哦。像我们这种新鲜看得到，顾客是直面可以看到我们这边的早餐，在你们当地如果说还没有的话，我相信一定是很好的。在你们当地还没有人做的话，我相信回去做相当 nice 的，是不是？你想象一下这个粉，在你们当地还没有的话，你想象一下，是吧？那么多全部都是什么新鲜的食材，啊！那前期回去做的话，应该是相当 OK 的，是不是？主播我有没有狗肉粉？我们不做狗肉，我们是做猪杂的。猪杂的这个品类是比较多人喜欢的，是不是？狗肉的话有很多人不喜欢吃的，是不是？有些是爱狗人士的，是不是？我们也爱，但是有人爱生的，有人爱熟的，是不是？都可以爱啊。这是我们广西这边的1天9成千份，老板生意好，没办法，从早到晚忙不停。如果说主播一直关注主播直播的话，都可以知道。我们这个店从早上到下午一直是忙不停的，老板娘都偷笑了。青州港吗？这不是青州港的，这是广西这边的，广西博白这边的，广西博白这边的。你看一下料吗？料，这个是老友粉，是不是隔着屏幕都能闻到那个香味了？是不是？要得帮我处理关枪嘛，你说骨髓是什么骨？猪骨髓，不是拿那些锅去洗干净。猪骨髓啊。喜欢吃猪杂粉可以跟我们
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好吗？这里是我们广西博白这边的阿海猪杂粉的直播间啊。如果说你们当地人喜欢吃这种新鲜的食材煮的粉或粥或饭，都可以到这边了解一下我们这边这个新鲜的猪杂模式适不适合你在你们当地去创业。如果说觉得适合的话，都可以过来看一下，了解一下啊这个猪杂粉的项目啊。主播做这个行业已经做了18年了，老板学费是多少米？我们这边学费你可以私信主播好吗？私信主播，而主播下播之后，我们会第一时间去回复你，好不好？河粉，给你看一下，这个是，你给我喝2盅头水。3煮1锅是吧？河粉，双反方向吗？这个直播间7000个大哥喜欢吃猪杂粉，可以给我们主播点点关注，点点赞哦。这是广西博白这边的阿海猪杂粉的直播间哪天你到博白来，可以到我